台念万兰囡仔歌，野柳出枝头，野柳出枝头，枝头掠袂着，灵抱出草石，草石伫草内，报道付六屎，六屎好报道，外国出羊羔。羊羔出来真正济，双溪出毛蟹，毛蟹出来真正勇，鹿山出鹿茸，鹿茸伫鹿头，三国孔明第一猴，搁较猴倒会死，中港出虾米，虾米出来翘翘跳，路面前乞地腰，匆匆行，匆匆走，赵子龙救阿斗。阿斗是真主，马超骑马母，马母是忠臣。罗通扫白害罗林，罗林伫营内，目少爷点兵互伊抬，抬到家人扫船头，护卫翻阿楼。死鸟吊树头，死狗放水牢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：野柳出龟头。野柳甲像乌龟的头，龟头抓不住，宁波出草席，草席住草内，宝刀伏六序，六序好宝刀。外国出羊羔，羊羔出来真正齐。双溪出螃蟹，螃蟹出来真正勇。鹿山出鹿茸，鹿茸在鹿头。三国孔明第一行，再行都会死。中港出虾米，虾米出来翘翘跳。吕蒙正去治妖，匆匆走，匆匆跑。赵子龙救阿斗，阿斗是真主。马超起马武，马武是忠臣。罗通扫北害罗人，罗人在营内。穆少爷点兵让他宰，杀到基隆哨船头。淡水的洋楼，死猫掉树头，死狗放水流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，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